台湾双阳少女云，今天呢要在家里做料理，做什么料理呢？今天天气呢现在开始变得很冷，所以呢那个男娃就开始疯狂的酷烧，然后我就上网呢找了一个食谱，那个食谱就是呢可以让小孩可以吃了润肺止渴的，然后呢它就是噔噔冰糖炖雪梨，然后让我们一起看看怎么做吧。然后要准备的材料有梨子2颗，然后盐巴跟手工冰糖。盐巴的目的呢是用来洗干净这个梨子皮的，因为到时候呢我们是不削皮，要把梨子皮留着。然后我们就要开始洗梨子，然后倒一点盐巴，就是把它给洗干净。接着呢，把洗干净的梨子呢，听说要从中间把它挖开，不对，听说是要把头先把它切掉，然后再把中间挖开。然后听说要买的是雪梨，但是我也不知道买对不对。不管，继续我们做下去吧。接着我们就把梨子放横，然后把前面的头切开当成盖子。然后听说呢是要拿一个汤匙把中间的肉给挖掉，挖出一个空心。然后在我很努力的把它挖出了一个洞之后呢，剩下的梨肉在这边，等一下可以加到中间。然后呢，就在这个里面呢，我会把它加入几颗的冰糖，像一点点就好了。然后还有梨肉，梨肉也把它加进去。然后据说还可以放一颗红枣。然后我们把梨肉，就是刚刚挖出来的梨肉，可以多加一点进去。待会可以连皮带肉一起把它吃一吃，这样把它放进去，好。然后好像还要再加一点水，然后就把它放到盘子上面，准备一个盘子，然后把梨子放在上面，这样。然后呢，把它的盖子加盖盖起来，可爱的盖子把它盖上，然后就可以进去蒸，然后开大火蒸20分钟。妈妈，这个是浴巾吗？这个是浴巾吗？我们再来静待会发生什么事吧。要上盖子喽。妈妈，这个是浴巾吗？经过了20分钟之后呢，水梨好像已经软了，我们来打开看看吧。哇，好像已经好了耶！我刚刚有用东西触摸它是软的，然后我们现在把它给拿出来。它好像有点烫，我们把盖子掀开。哇，看起来好像很不错哎。一下，我把盖子掀开，大家看一下。然后呢，把盖子打开，就是冰糖，我们的冰糖雪梨就完成了，它连皮都可以享用的哦。